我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已知三角形 ABC 啊，跟三角形 DF，AB 呢跟 DE 一样，长度一样 ，AC 啊，它跟 DF 呢长度一样。那么他说在下列空格填入大于等于啊跟小于，我们看第一小题，他说如果角 A 等于角 D 的话，那这样子的话哈 ，BC 跟这个 EF 的关系，大小关系，好，如果呢这两个角又一样的话，那根据三角形全等的性质 ，SAS 嘛，这两个是全等的，所以对应边一样，所以呢 BC 等于 D 啊等于啊。再我们看呢第二小题，第二小题他说如果角 A 哈，如果是大于角 D 的话，那这样子的话 ，BC 跟那个 EF 的大小关系为何？如果这个角比这个角大的话，根据枢纽定理，这一边就比这边大，所以 BC 大于呢这个 EF， 所以第二小题答案是大于。